看一下，8点15了，还是那么亮，8点15了。Hello， 兄弟们，大家好。昨天晚上8点半到的这个县城哈，然后到的卸货这里，应该又是9点多了，然后来卸了10车货。昨天晚上到了就接着把这10车货给卸了，人家货车压得紧，他们也就要给他卸了。然后现在又到一个了，先把这个卸了，下午还有5车货，下午还有5车货。然后我配重也快到了，先把这个卸了吧，把车发起来，热一下车。这边这个天气没有太阳照着，还是感觉挺冷的哈。我行李昨天晚上卸完都没拿回去，卸完太晚了，他们也都困了，所以说他们买的有新行李，然后我去取新的。今天晚上我把自己的搬去，打火，一把就打。正在热车，这些全部是昨天晚上卸的。我们先卸在下边，然后等这个主车来了，就那个主机来了，往山上走的话，我们这些再陆续的转上去，就在上面了，风场就在上面。这边太阳倒是挺大的，但是这个风刮起来还是冷。现在这个温度大概是0度左右吧。这个车也是今天早上一早就到了，他就拉了2吊货，一吊这个大臂，一吊还有配重。本来我们一早就要过来给他卸的，然后他们工人师傅起不来。昨天晚上我们卸货卸到11点多，然后回去到住的地方都快12点多1点了，所以说今天就稍微晚一点给他卸。正好卸完这一车，我看看能不能将就把我的配重也给卸了，好像我的配重也快到了。卸完我问一下他。这车货卸完了，就等我的这个配重过来了，然后我们还有5车货，要上午4、5点或者5、6点才到，但是我那个配重应该快到了。哎呀，现在这个山谷底下没有信号，我去山上风场上机位打个电话，先去看一下，打个电话问他到哪里了。刚才我们去上面机位上，上面这个手机信号好的很有，然后呢打电话问了一下他那个拉配重的说离这儿就有5、6公里了，我们就下来在这边等着，把配重卸了，然后再回去。我们住的地方哈，离现在这个位置是我打了一下导航是23公里，到机位的话估计就是30几公里了，这是住的有点远哈。慢慢等他过来把配重卸了就回去。你看我刚刚说还有5、6公里，然后他就过来了，我这边就要到这里。开到这里，2块配重，2块电板就是。还好这个配重来得及时哈，我把之前的车卸完，然后上山去给他打个电话，他就说5、6公里。然后我们下山来，他就到了就给他卸了呢，然后我们就回去先休息，等下午那5车过来，我们再过来卸了。下午这5个车到都是7点多了哈，兄弟们，你们别看现在这个天啊还是很亮，而且太阳很大，实际已经是晚上7点多了哈。他这个第一车拉的小东西有点多哈。这个小东西多的话，确实卸了慢哈。这个第一车我们就卸了1个多2个小时，之前卸的一车都是3、4吊、4、5吊就卸下来了，这次要卸好几吊哈。主要是他那边用的打力具的，还有我们厨具都一起拉过来了，有些东西还要拿人来慢慢弄、慢慢搬，所以说第一车卸起来要慢一点。我们就抓紧卸吧，卸完好下班回去。不然这个到晚上又不好看，然后呢又是风大，它有些时候一大股风吹过来，对着我吊车就吹过来了，还带着灰，然后一吹过来打在我吊车上，
我这个上车驾驶室里面都会进灰，主要是你们也知道，这个吊车上车驾驶室这个密封性不是很好，所以说我坐在驾驶室里面也得跟着一起吃灰。看一下，还有3车，后面2车，然后这还有1车，这前面2车就耽误了。哎呀！看一下，8点15了，还是那么亮，8点15了。都晚上8点多了，我们得抓紧卸了，卸完就好下班回去，不然现在这个风太大了，一到晚上那吹的眼睛都睁不开哈。现在是晚上9点半了，兄弟们看，现在晚上9点半，这个天看着还是那么蓝。你们看这个灰，你们看，我去，这个灰真的太大了，工人师傅他们在下面眼睛都睁不开哈。说实话，总算是最后1车了，把这车卸完我们就下班了。好了，兄弟们，咱们这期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，感谢大家关注我的吊车日常，谢谢。